各位，这一章末宝来跟各位大家结个法缘，对世间的五欲要能放得下呀。世间的贪求享乐啊，尤其现在很多年轻人没有人生的方向，没有目标，太可惜了。世间都是假象啊，没有必要执着贪求世间的这些享受，我们要能放得下，不要去挂碍。你如果能够看得开，放得下，心就不起烦恼。很多人因为生活在那种习惯当中，一下子没有这些东西的弥补，他会很痛苦的，他会觉得很孤单、很无奈的。我们平常要把这些东西能够舍得下，那无形之中我们就不起烦恼，不起妄想心。对因果的观念要能提得起，为什么要能提得起啊？随时要注意啊！我们做任何事情，点点滴滴、一丝一毫，都是在因果当中啊。你的任何一个想念、一个念头在动，这个因就种下去了。一个想法、一个动作，都是有因果的。所以对因果观念，我们要能提得起，随时能够要求自己，要知道哦，这有因果的，不要伤害别人哦，不要去想坏的念头哦，不要去欺负别人哦，不要藐视别人哦。我们要尊重别人，一定要这样。这个就是因果观念。你懂得因果观念，能够爱惜你自己，不要去伤害别人，随时能够唤醒自己，要注意，要留意，要小心，不能堕入因果的控制当中。对世事无常要能看得透啊，世间的无常瞬息万变啊！你看有好有坏啊，有高有低啊，事情变化多端。这个世间看起来好像很坚固啊，但是随时都会起变化，如梦幻泡影，如露亦如电。世事无常啊，这是没有办法固定永远如此的。你要能看得透它哦，看得透世间的真相，这是假象啊，这是暂时借你看的啊，所以你要能看得透。对弥陀的救度要信得坚啊，信得深。你对阿弥陀佛救度你的这个事情，你要深信不疑，绝对不去改变，非常的牢固，非常的坚强，很坚定，永远不变。各位，简单的这几句话来跟大家彼此探讨，希望我们按照这样的道理呢，大家得到阿弥陀佛佛光的普照啊，名号莲花的救度，我们安然自在的往生西方净土，逍遥自在，成就佛道，这个才是我们终极目标。我们将这一章给各位大家来分享，谢谢大家，阿弥陀佛。